没什么意义呢，就是说，这大家都知道啊，可是在那个点上你就是没办法这样做啊，哦，那怎么办呢？那就是想办法吧。所以说我曾经让我太太提到过，我一年飞9次温哥华，这样10次温哥华，1个月飞一次，没有一个多月飞一次吧，也有。那就很惨了，每天都在倒时差，就是换时差，在那边换时差，换好了又回来再换时差。可是那就是一个自己的一个选择啊，总是有一方面会有牺牲，所以所以我刚刚讲，我要回到我前面讲的主题，就是以终为始的话，你的终到底是什么？那我前面已经说过，就我觉得我自己做的并不好，可是这只是我一直在努力的目标。现在看起来，现在讲起来好像还是比较自我的比较自我为中心。我自己希望过一个精彩的创意人生，跟我女儿好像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的感觉。所以从那个你可以看到中的话，就发现我是现在在做的选择，就会反映到你的事情上面。所以这方面有后悔，好像也是理所当然的。想请教李先生哈，刚刚您提到那个您父亲李罗部长哈，那个开补习班的事，我觉得造成很多年轻人的改变他的人生，我觉得非常令人感动。那我想请教的就是说，那李先生您在跟您就是您父亲对你的影响又是怎么样？然后如果您父亲现在还在的话，看你这一生也是一个精彩的创意人生吗？那您在意吗？他的看法？谢谢，3个问题。你刚刚问了3个问题吗？我想想，第一个是父亲对你的影响。对。然后父亲怎么看？那你会在意吗？我会在意吗？我应该到一个年纪，我应该很会说实话。坦白讲，我不会太在意。那我非常怀念我的父亲，我非常爱他。可是我自己走的路，多数是我自己的选择。他给我做很多的影响，他也很努力的给我影响。那可是我选的路，不见得是他希望我走的路。他们那一辈的长辈都会希望自己的小孩找一个安定的工作。那我妈妈前几年还在问我说：“你为什么不去教书啊？”我说：“我尝试过，可是就没有办法，不是我喜欢做的事情。”我曾经在东吴大学教过2年的系统分析，在东华大学教过1个学期，就是过了20年之后，我在东华大学再兼了1个学期的课，教网际网络的策略管理，然后就彻底决定我实在是不是教书的料，因为呢，同样一套教材我讲第2遍的时候，我就没有那个 passion， 没有那个热忱，我就觉得这太没有创意。虽然是面对不同的人讲那当然20年后那个状况更糟糕，因为学生都在睡觉，所以说我就更觉得没有意思，所以我就再也不回去教书。那可是就是说，他不会期望我走上歌手的路，他也不会期望我走上创业的路那个时代的父母亲都是一样。所以，可是我父亲给我比较大的影响，就是他是一个，就像我刚刚讲，他是一个非常温和的人，可是他有很高的亲和力这一点是我比较没有的，就是他很少直截了当的骂我，都是在每天晚上睡觉的时候去把我叫到床前跟我聊天，跟我讲他的对我某件事情的感觉那这是对我影响最大的。我现在很难说他某
特别某一件事情给我什么样的 advice， 可是他的这种模式是我希望能够做到的，可是我做不到，因为我不是我父亲，然后我女儿也不是我，所以说就感觉上是不一样的。那我觉得我后来会走上唱歌的路，跟他有很大的关系嘛哈，因为他喜欢音乐，我在法鼓那篇采访里面有写到，讲到就是说他很年轻的时候就在美国，就是带回来很多黑胶唱片，所以我小时候就在一些很有名的老歌手，有叫 Bing Crosby， 就是低音的歌王，还有那个 Andy Williams 啊，或者是一些很多南方的黑人的灵歌那种民谣当中长大，所以说我对音乐的接触其实是要归功于他。那所以呢，他对我走上歌手这条路呢，其实是一则以喜，一则以忧啊。那忧当然是任何父母亲都会忧的，说，哎，你怎么可以去当歌星这样？那或者去进到这个看起来非常复杂的演艺圈，就像那时候王力宏的爸爸妈妈问我一样，我就说，演艺圈绝对不会比你任何一个其他的公司复杂，其实都一样。这个，所以，可是呢，另外一方面，他也蛮喜欢我唱的歌。我爸爸也很喜欢唱歌，虽然他唱的声音比较闷啊，而且他很会紧张。那可是他很喜欢唱歌，所以他也很 enjoy 听我唱歌。所以我觉得他这一点方面来讲，应该是有让他觉得有骄傲的地方。那最可以证明的例子就是我大学毕业的时候，他是教育部次长，所以这个我毕业典礼的时候呢，他就被邀请去致辞，然后致辞的第一句话就是说，他来这边毕业典礼致辞，淡江大学毕业典礼致辞。他觉得他是来，因为长官，所以被邀请来致辞。来了才发现，他是因为家长代表来致辞。所以他是我觉得还是蛮骄傲的啊，有我这个儿子。虽然后来我创业的时候，我在参加那个前面那个华约的时候呢，开始找资金，那他也就很支持我，那就也把他的积蓄拿出来。虽然不是我创的公司，可是我们那时候在找资金，在外面很辛苦的求爷爷告奶奶这样，他就拿了10万块美金，就换成10万块美金。后来也证明有非常大的回报，就是了，所以这个应该是还不错。可是他没有，很遗憾他没有看到后面。就是新网上市啊以后的一些很棒的成果，可是他一路上还是都很支持我，虽然他不一定很赞同我的，可是他并不会很明显的说出来。所以你说他对我的影响最大的地方，应该是在这个地方。他给我的爱，或他给我的支持是很隐晦，比较隐晦，不是很，就是比较内敛。所以说影响到我现在对我的女儿，应该也是这种作风。我老三就常常抱怨我说：“你为什么都不鼓励我一下？”他觉得他做了一个很棒的事情，我觉得好，OK。然后呢，他就觉得说我的反应非常的不像他们外国人的爸妈，就说：“You're so great, you're so wonderful。”我不会。我就说好吧，然后呢，你明年想要干嘛？就是我一开始问他明年的计划，他就说我去年做的那么棒，你都还没有夸奖我呢，所以这就是一个很大的差别。我觉得最重要的还是，我前面其实没有讲到他对我太多的
享啊。其实既然问到，其实除了这些对子女教育的方式之外，最重要是一个实在做事情做得很实在。因为我刚刚讲30几年，不30几年，应该说是半个世纪，超过半个世纪以前，在台南办的补习班叫做务实法律补习班。他后来在台北创的律师事务所叫务实法律事务所。我自己后来做一个管理顾问公司，叫做务实管理顾问公司。这务实是我们的一个家风，就是很多事情就是要做到很彻底、很实在。那做人也是一样，所以这是一个还有另外就是谦虚所以这几点是他给我最大的影响。建夫，让我可不可以问一个问题是。就是因为您刚刚有提到说你很适合帮别人创业，可是自己当老板的时候好像就不像那么的理想。那你有没有分析说，是不是因为你在大陆创业，那要带领大陆的员工打拼事业，那大陆的员工是不是跟特质跟台湾又不太一样？那在这样一个领域中，你是不是因为你过度的温和，然后不像有的老板有那么大的霸气，然后对员工是不是太好？才会让员工会有比较松懈啊，或者有没有这样的一个因素在，才会有您刚刚讲的那样一个情况产生？有，这个绝对是完全不一样。这个也不能说谁对谁错，它就是一个文化的一个环境的培养。对每一个年轻人，他在这个社会上工作的时候，他的对于工作的态度，对于老板的态度。都是跟大陆人跟台湾人完全不同。可是也有的就是也有的大陆的员工是非常努力工作的所以我觉得也不能说完全一概而论的，有些人是不一样。那的确，我们看到大陆上报道的比较多的成功的老板，都是那种霸气比较足的，那我完全就不是，所以。我觉得员工也没有说刻意要欺负我，或者说我欺骗我，当然也不会啊。因为我相信人都是善良的，只是说他不见得会那么体察，就是公司的困境或者是怎样。那台湾的员工比较会这样做，那或者说这边的人对于就是自己的看重自己的。生活的部分跟公司的工作的部分，它之间的平衡，我觉得台北也是比较平衡的。大陆的确是比较稍微偏重自己的多一点。可是这也是，就我刚刚讲的，不是他的问题，这是整个社会环境都是这个样子。所以一人之力是无法抗拒这个文化的熏陶。那只是说。像我们在台湾要去做生意，就是得去适应这个环境。那可是我也不认为说今天用一个霸气的一个作风或者很严苛的管理手段就可以达到目标，因为我们毕竟我做的事情不是一个工厂，不是说一个螺丝一个钉一个动作一个命令一个动作的事情。我做的事情就是一个看成果表现的事情。他做完。他就应该得到他应该得的事情，他做不完，那的确应该给他惩罚。可是什么样的惩罚呢？你给他惩罚有用吗？你给他惩罚，今天面对的环境是说你给他惩罚，他明天不做了，那你要花时间再找另外一个人做的不见得比他好，那我权衡得失之间，我是不是就算了？这样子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所以这是一个，我觉得不完全是个性的问题。讲的功利一点，其实也是我自己在衡量得失的时候的一个考虑所以这个说我不会凶，也对也不对，我真的要凶也可以凶可是我就不觉得我需要花那个时间去跟精力去
或者死这么多细胞来创造一个冲突，这个是其实是没有，我觉得没有必要的，因为最后的结果不见得是会是好的结果。就是我刚刚讲，他今天不是在帮你扫地，或者是帮你在做一个机械化的动作，他这还是毕竟还是一个人性的工作，所以这是一个很多人在看这事情的时候会有不同的考量。那其他的师兄师姐还有没有什么问题要请教李建富老师？那我可不可以再问一个笨问题？好，就是因为您唱过非常多的经典的歌曲哦，那刚刚我们听到就是转眼一瞬间，其实感觉上有更多的一种生命的厚度跟温度，那你的声音其实还是非常的经典。你自己个人对于唱这首歌，有没有把你的一些人生的一些体悟放在这个歌曲里面？那回顾你自己的前半生，如果你有什么样的感悟或者体悟，可以跟大家来分享吗？这问题很好啊，就是说，我觉得我唱这首歌，刚刚讲感性的部分，我就去想办法怎么诠释歌词的时候，大家可以记得那个歌词的话，的确就是你就觉得说，好像，就我刚刚说，人家这个歌好像是快要死的时候唱，就是说你会觉得，人家不说从山上掉下去的时候，你会一幕一幕在你闪过嘛哈。我就觉得有那种感觉呢，一张张脸从我眼前闪过去，唱的时候就这种感觉。那觉得说啊，回顾这一生，的确是也是